没么带，也叫没波客栈。侬客栈方面话，行业面的到着侬客栈方面话，没话是客栈。未来没波儿子，今后蹦姐，未来没波澳洲。今后，蹦姐，蹦姐，为咗你波买酒度，你波你酒还来带，你波买酒。没波，买酒，酒还来带，酒还来带，哎，未来没波澳洲，今后蹦姐，没波买酒。酒还来带，未来没波澳洲，今后蹦姐房子，没波买酒不晓得买酒酒还来带。何时来？何日来？未来为这年就是方言。未来没波澳洲，今后蹦姐没波买酒酒还来带。要煮酒像一日风筝，飘落遥远的泰国地。兄弟天涯两分离，何时才能再相聚？啦啦啦啦啦啦，要祝兄弟在何方？家乡亲人在盼望。啦啦啦啦啦啦。